对自己没有自信，所以我那时候才不敢告白嘛。我真的是老板，哎，你做的我很爱你。好，我喜欢和你渐渐淡淡不吝啬的关系，偶尔疏远让彼此呼吸，偶尔比情人还要亲密，夜深了客人三三两两就喊个人离去。我相信一切都能变好，因为有他和大家。 Hello， 我们是Hello， 我们是小锅溜，爱的锅力，锅溜。而没有说的一些焦虑、难过或委屈，那些我想隐藏的，你都能感受得到，很棒。你要相信自己，因为我一直都相信。没有没有哭啊，只是比较感动。周里二五九，尽力了。